如何判断甲状腺结节良恶性？严国成，西电集团医院普通外科主任医师。判断甲状腺结节的良恶性呢，主要又从几个方面来。首先呢，从病人的症状，病人的症状呢，可以是没有任何感觉的无意中发现的这种结节。假如说病人的症状里边有声音嘶哑，这些呢就要考虑他有恶性的可能性，或者呢出现呛咳、气管的压迫症状等等，这些要考虑。第二个呢，从体格检查方面来说，假如说这个结节质地比较硬，这些恶性的可能性就大。假如说肿块非常的柔软，那一般就是囊性的，它的恶性的可能性就小。第三个方面呢，就要从特殊的检查，比如说B 超，所有的甲状腺结节首选的检查就是 B 超检查。B 超的检查能非常明确的来判断甲状腺的这种性质。比如说良性的呢，就是甲状腺的结节的边界比较清晰，血供不太丰富。而恶性的呢，一般来说就是甲状腺的边界不清晰，而且呢它的纵横比，也就是说它前后径大于它的左右径，纵横比大于一，还有呢就是里边有细小的钙化，这些都是恶性的征象。第三个，还可以通过甲状腺的扫描，核素扫描。核素扫描呢，假如说是冷结节，这种恶性可能性就有了，如果是热结节，甲状腺癌的可能性就非常非常小了。专家提示：一、病人症状出现声音嘶哑、呛咳、气管压迫症状等，会有恶性的可能；二、体格检查，结节质地较硬，恶性的可能性就大；三、B 超检查，能明确判断甲状腺性质，一般恶性甲状腺边界不清晰，纵横比大于一，其中有细小的钙化；四、甲状腺核素扫描，核素扫描如果是冷结节，就有恶性的可能性。